咳嗽总是好不了，一个治疗办法啊，从病根调理。药店一般不主动推荐，但懂行的医生都会看。如果你的咳嗽症状啊总是好不了，都持续1-2个月了，那很可能身体的肺、脾、肾同时出现了问题。中医讲啊，肺虚爱咳嗽，脾虚呢生痰湿，肾虚病难愈。3个脏器同时虚弱了，会导致人体的免疫力不足，就会出现久咳不愈的情况。日常呢就可以参考一个 OTC 的中成药奇峰固表颗粒来调理，由黄芪、刺五加劲膏和白术等6味草药组成，有益气固表、健脾、补肺、益肾的作用，用于肺脾肾虚弱所导致的慢性咳嗽缓解期的辅助治疗。这个简单的办法你记住了吧？逍遥丸配一包能调20年的老胃病，药店不会主动告诉你，但我们医生在临床中啊经常使用。如果你被老胃病困扰了几十年了，不是胃疼腹胀、胃里泛酸水，就是恶心呕吐、经常打嗝，甚至查出了急慢性胃炎呀、萎缩性胃炎呀、胃糜烂、胃积12指肠的溃疡，有时候一生气一急躁，胃就开始不舒服。其实这类情况啊，病根可能在肝，肝湿于疏泄，胃里长期有寒，就可能出现上述症状。只要是经医生辩证为肝气不舒、胃寒症的，就可以使用逍遥丸搭配温胃降逆颗粒来调理。其中逍遥丸呢能疏肝健脾，温胃降逆颗粒呢能温中散寒、缓急止痛，由多种温性的中药材组成，用于调理胃寒症所引起的胃脘疼痛、食欲不振、恶心呕吐等多种情况。要记得在医生的指导下按疗程使用。中药直接用水煮啊，太浪费了。正确的方法呢是分3步。其实中草药啊，大部分都是干燥的状态，如果直接放在水里，还没有疏散开就开始煮，那药效是很难煮出来的。我们一定要记住这3步。第一，先用冷水把中草药呢泡个40分钟以上，然后再开始煮。第二，煮完了药汤倒出来，药渣里边呢再放水，再煮一遍。第3个，把2次煮的中药啊合在一起，医生让喝几次就分几份。不过现在很多医院都是自己熬煮好的，如果有兴趣自己熬中药的朋友啊，可以按这个办法来。大家学会了吧？流感病毒再次袭来，全家常喝一杯水。最近门诊咳嗽的病人啊越来越多，流感病毒呢又爆发了，有很多朋友都被感染了，常常咳嗽不停，上班咳，夜里也咳嗽，都咳了好久了，就是不好。今天杨老师教大家一杯水，成分比较简单，每个家庭都可以做。我们取红枣5克，生姜3片，雪梨切块，白萝卜切块，一起煮水喝，有生津止渴、润肺止咳的作用，适用于外感风寒所引起的感冒、咳嗽、鼻塞、发热轻、打喷嚏、头痛等情况。这个简单的办法大家学会了吧？几毛钱的黄芪巧搭配，每天喝一杯，尿酸慢慢降。如果你长期尿酸很高，还总是腿脚关节疼，走几步路呢都疼，有时候晚上疼得睡不着觉，那这个办法啊你要知道，中医认为啊这类症状属于痹症的范畴，主要与湿浊聚集、经脉闭阻有关。那这个黄芪的搭配你可以学一学，取黄芪20克，山楂10克煮水喝。它出自于李时珍的《本草纲目》，其中黄芪呢能补气养血、益气固表，山楂呢能活血化瘀，两者搭配起来用于气滞血瘀所引起的尿酸高、腿脚关节疼等情况。但这个办法不是说适用于所有人啊，记得在医生的指导下做辩证讲解。大家明白了吧？90%的肝炎患者不知道啊，肝炎不等于绝症，多数肝炎是可以逆转的，比如急性病毒性肝炎、酒精性肝炎、脂肪肝等。通过及时的保肝治疗，能够降低发展为肝硬化、肝癌的风险，提高生活质量。下面肝炎逆转的3大关键，早知道早受益。第一个，定期体检，早查早治，随医嘱使用保肝或抗病毒的药物。如果经常转氨酶升高，可以配合龙牙甘肽胶囊来降酶保肝。这款胶囊啊，采用纯植物龙牙怂木提取，富含奇端果酸等活性成分，能有效减轻肝损伤，降低转氨酶，促进肝细胞的再生。它通过调节肝脏的代谢来改善肝功能异常，且不会给肝脏呢增加额外的负担。第二个，避开伤肝的雷区，特别是有慢性病的患者啊，慎用一些伤肝的药物和保健品，避免过度的劳累。第三个，健康的生活方式是基础，远离酒精，避免熬夜，减少油腻食物的摄入，适当的运动增加体质。肝炎并非绝症，关键在一个早，你记住了吧？全身血管淤堵不通，记住简单一招，活血又通络。不知道的可能还得花钱买一堆药，浪费钱还没效果。你是不是经常感觉胸口像压了一块大石头，喘不上来气儿，时不时呢胸口有刺痛感，心慌心悸，还伴有神疲乏力、头晕目眩等情况？上百度呢各种查资料，总感觉自己是不是得了什么绝症？杨老师很理解这样的心情，其实不用太焦虑，
这很可能是血管淤堵不通所引起的。中医认为血虚则血行不畅，再加上痰湿血瘀交织在血管里，就容易引起全身血管淤堵不通，出现胸痹等问题。调理上呢，可以参考临床中常用的诺迪康胶囊，由单一组方圣地红景天组成，有益气活血、通脉止痛的作用。因为纯草本配伍，还是进入国家基本药物目录的品种，安全性也比较高，适用于气虚血瘀引起的胸闷、刺痛、心悸、气短、神疲乏力、少息懒言、头晕目眩等情况。您记住了吧？大多数的咳嗽问题不要乱试各种方法，一定要记住这2个对症的药。咱们有个小问题自己就能调，老往医院跑不仅很麻烦，还容易被各种疾病传染。今天杨老师就来分享给大家。第一个，虫草川贝膏，小小一瓶能调大多数的咳嗽问题，不管是痰热咳嗽、咽喉干痒、痰多粘稠、气喘不适、声音沙哑、痰吐不净，还是急慢性支气管炎、咽喉炎、呼吸道感染引起的咳嗽都能调。有补肺益肾的发酵虫草菌粉和止咳化痰的药草川贝母、枇杷叶、蜂蜜一起组成，用于阴虚久咳及痰热咳嗽。第二个，阿奇霉素片，适用于敏感细菌引起的支气管炎肺炎等下呼吸道感染。这2个简单的对症药大家记住了吧？这不是皮肤干，涂抹润肤乳没啥用；这也不是皮肤过敏，涂死药水也是没用的；这个也不是蚊子叮的，别再乱涂药膏了。这些皮肤病是什么呢？该怎么治呢？今天一条视频讲清楚。表现为红斑、水肿、粟粒大小的丘疹，或者是皮肤看起来又粗又厚、苔藓一样的外形，这个是湿疹；而出现大小均匀的红色丘疹，或是丘疹样的水泡性的皮疹，这是虫咬皮炎；看起来像是风团和血管性的水肿的样子这是荨麻疹。其实这些皮肤病大多数情况是病在皮肤，而根在内里，只是涂一些外用药膏很难根治。其实在中医看来这些大多与体内的湿热、风热有关，关键呢在于内调。调理的时候可以参考一个 OTC 的中成药金附止痒颗粒，它由金芥、地肤子、防风等7味草药组成，有祛风除湿、清热解毒、止痒的作用，全是草本组成，安全性也比较高，适用于风热湿热引起的荨麻疹、虫咬皮炎、湿疹等情况，直接温水冲服即可。记得在医生的指导下按疗程使用。流感病毒再次袭来，全家常喝一杯水。最近门诊咳嗽的病人越来越多，流感病毒呢又爆发了，有很多朋友都被感染了，常常咳嗽不停，上班咳，夜里也咳嗽，都咳了好久了，就是不好。今天杨老师教大家一杯水，成分比较简单，每个家庭都可以做。我们取红枣5克、生姜3片、雪梨切块、白萝卜切块，一起煮水喝，有生津止渴、润肺止咳的作用，适用于外感风寒所引起的感冒、咳嗽、鼻塞、发热轻、打喷嚏、头痛等情况。这个简单的办法大家学会了吧？年纪轻轻就秃了，不要花大价钱去植发。这个外用的方法要记住，擦一擦呢滋养毛囊。如果你才20好几，发际线就开始上移了，出现了 M 型额头，想戴假发呢怕被发现，去植发呢又觉得太贵。其实如果你的毛囊没有完全萎缩，那可以外用米诺地尔泡沫剂，慢慢让毛囊周围的血管扩张，促进毛囊部位的微循环，从而促进毛发生长。米诺地尔泡沫剂是医院常用的诊疗药物，很多医生自己也会用，使用方法很重要，要不然呢可能没有效果。如果刚洗完头，一定要吹干了以后再涂抹到头皮上，要不然被水稀释了，效果可能会变差。还有，我们一定要坚持，一般3个月以上才有效果。如果在1个月左右的时间发生了短暂的掉发，不要太担心，这是米诺地尔泡沫剂这个有机化合物开始起作用了。像常见的脱发问题，比如脂溢性脱发、斑秃都可以使用，记得在医生指导下使用。大家记住了吧？身体有3个部位越干净越容易患病。第一个就是耳朵，经常掏耳朵可不是什么好习惯。耳屎呢，既可以保护耳膜，还可以保护听力，特别是可以阻挡一些小飞虫的进入，因为它是酸性的，小虫子呢不太喜欢，所以适当的保留一些耳屎反而更健康。第二个，鼻孔。鼻子里面是不能过度清洁的，如果你总是频繁的挖它，可能会损伤鼻黏膜，从而引发感染，甚至呢出现鼻出血。第3个，肚脐眼，这个地方是特别难清洗的，很容易藏纳垢，但是呢这里边都是一些对人体没有危害的细菌，老是用手抠呢，反而会引起皮肤破损感染，导致肚子疼严重的可能还会危及到腹腔，如果是那样那就很麻烦了。所以爱干净的人一定要注意尺度，大家明白了吧？
父母过了50，记住简单一招能缓解一身疼痛。作为子女啊，要多关心一下父母。咱们长大以后呢，跟他们见面的机会啊就越来越少了。花大价钱买各种昂贵的理疗仪啊，不如记住一个实惠的小妙招。他们一旦上了年纪啊，就容易全身疼，平时呢腿脚弯曲一下就疼，上下楼梯膝盖更是疼得厉害。特别是现在天气冷了，一吹风呢，膝盖、脚踝、腰啊疼得更厉害了。中医认为啊，痛则不通，出现了上述症状，大部分是由于风寒湿邪侵入我们的筋骨导致的。调理的关键呢，在于活血祛风除湿。如果我们总是不在身边，那可以给他们备点实惠的中药喷剂，武松肿痛丁，小小一瓶，不仅能缓解腰疼、腿疼、膝盖疼，还能用于风湿关节炎、跌打损伤引起的全身多种疼痛。由麦麻藤、松树笔、薄荷脑等12味草药组成，都是祛风通络活血的经典药草，安全性就比较高，使用起来也方便，外用适量，擦拭疼痛部位，1天3次就行，记得在医生指导下使用。女性绝经啊，痛苦难熬，记住2个药能调多种更年期问题。你们不要小看这个时期啊，它是女性人生中最难熬的10年，会经历烦躁易怒、失眠多梦、浑身疼、潮热盗汗等多种情况。那这2个实用药你一定要记住。第一个十全大补颗粒，能调理多种更年期引发的气血问题，像常见的面色苍白、长斑爱掉发、神疲乏力、气短心悸、头晕盗汗、失眠多梦等问题啊，经医生辩证后可试试十全大补颗粒。它集中了补气的经典名方4君子汤和养血的经典方4物汤，再加了黄芪益胃固表，肉桂呢温通经脉，气血双补的同时还不易上火。无蔗糖不用担心发胖和长痘等问题，早晚1袋热水冲服。第二个10块钱不到的谷维素片，能镇静助眠，用于更年期综合征引起的忧虑、抑郁、易激动、失眠烦躁、注意力不集中等情况。这2种实用药大家记住了吧？几毛钱的黄芪巧搭配，每天喝1杯，尿酸慢慢降。如果你长期尿酸很高，还总是腿脚关节疼，走几步路呢都疼，有时候晚上疼得睡不着觉，那这个办法啊你要知道。中医认为啊，这类症状属于痹症的范畴，主要与湿浊聚集、经脉闭阻有关。那这个黄芪的搭配你可以学一学，取黄芪20克，山楂10克煮水喝。它出自于李时珍的《本草纲目》，其中黄芪呢能补气养血、益气固表，山楂呢能活血化瘀，两者搭配起来用于气滞血瘀所引起的尿酸高、腿脚关节疼等情况。但这个办法不是说适用于所有人啊，记得在医生的指导下做辩证加减。大家明白了吧？检查出了脂肪肝，不用买一堆药啊，记住简单一招，学会了能省不少事儿。很多医生都知道，如果在体检时查出了脂肪肝，很多人觉得没什么大不了的，不以为然，各种伤肝的行为呢还是在继续做，长期这样啊，可能往肝硬化甚至是肝癌方向发展。由于肝脏的代谢能力下降，很多脂肪肝的患者呀都有动脉硬化、高血脂、肥胖等问题，同时还伴有精神疲乏、右腹疼痛、小便发黄、爱放屁、厌油、恶心等情况。中医认为啊，肝湿于疏泄，脾湿健运，痰浊淤积在肝，就可能出现上述症状。那调理的关键呢，在于化浊祛痰、健脾行气。日常可以参考国药准字号的3七止肝丸，由3七、鹅竹、泽泻等11味草药组成，有健脾化浊、祛痰软坚的功效，适用于肝郁脾虚所导致的脂肪肝、高脂血症的朋友。大家记住了吧？医生才会告诉你的10个健康真相。了解这些知识啊，会让我们少走很多弯路，身体呢也会越来越好。真相1，医生让我们清淡饮食，并不是说让我们不吃肉了，也不是让我们只吃清水煮白菜。清淡饮食的意思是少油、少盐、少糖。真相2，喝红酒、喝醋不能软化血管啊。在医学上，软化血管其实是个伪命题，根本不存在。低盐低脂的饮食、规律的作息对血管是最好的保养。真相3，食物相克的说法基本上都是谣言。螃蟹和柿子、牛奶和香蕉、豆浆和鸡蛋都可以一起吃，没有那么多食物相克啊，饮食均衡就好。真相4，维生素不是说越贵越好，越多越好。水溶性维生素由于不能在体内储存，可以适当的补充，但也要注意不要过量。真相5，热水泡脚养生并不适合所有的人，比如糖尿病足啊，有静脉血栓的呀，有下肢动脉闭塞的人都不要拿热水泡脚。真相6，医学上没有什么排宿便这个概念，
平时我们都会有少量的粪便堆积在结肠的末端，一般来说呢，它不会因此吸收粪便里的毒素，1-2天排便都是正常的，所以不需要什么定期的去清洗啊、排宿便。真相七，如果能直接吃水果，就不要榨成果汁喝。榨成果汁就破坏了水果里的膳食纤维，而且水果里的糖分呢会更多的变成游离糖，游离糖吸收更快，对我们身体并不好。真相八，多喝稀饭，多吃软面条并不能养胃，真正养胃的方法呢是少吃，少吃就是让胃多休息，就像我们每天都要睡觉一样，胃也是需要休息的，饭吃8分饱更好。真相九，换季输液不能通血管啊，这是专门骗老头老太太的，除了心理安慰啊，没啥作用。如果老年人心功能不好的，频繁输液呢，反而会加重心脏负担，引起心衰，还可能会增加药物过敏的发生率。真相十，淋巴按摩排毒是完全没有科学依据的，正规的医学书上就没有淋巴按摩排毒这个概念。如果我们的乳房或者腋窝淋巴有肿物的话，千万不要胡乱按摩，否则会加速这些细胞的扩散。这10个健康真相啊，希望大家转发出去，让更多的人知道。腰疼、腿疼、膝盖疼，不对症乱吃药，再努力也白费。如果你经常腰疼、腿疼、膝盖疼，尤其到了冬天，疼痛变得更加频繁，也总自己摸索的办法，不是做理疗啊，就是贴膏药，钱也花了，也没啥作用，那很可能是你没有找到疼痛出现的根源。你像腹股沟、臀部、大腿部等地方总是疼，那要引起重视了，看是不是股骨头缺血性坏死了。这类病症还会出现腰肌酸软、疲倦乏力等情况，严重的呢还可能出现肌肉萎缩、跛行等症状。这种情况啊，要早发现早治疗，避免以后严重了要靠手术换人工关节了才后悔莫及。如果说经医生辩证为股骨头缺血坏死的话，可以参考临床上常用的中成药通络生骨胶囊，药性呢像它的名字一样，通络生骨。在临床治疗中啊，它就有活血健骨、化瘀止痛的作用，像是前面提到的骨关节炎引起的多种疼痛也可以用。您记住了吧？有一个大概3-4块钱一袋的颗粒合剂，能调大部分气血问题，很多朋友都不知道，但我们自己有气血问题的时候啊，经常会用。你最近是不是总感觉精神特别疲惫？中午只要没睡觉呢，晚上5-6点钟啊就很困，平时干点啥呢都总是有气无力，还伴有面色萎黄、头发干枯易掉落、胸闷气短、头晕目眩、心烦心慌等情况，那很可能是气血不足了。总想凭着自己的老经验来补气，其实这不一定科学。我们可以对症使用中成药益血净颗粒来调理，它是新一代的补气血的中成药，由调气调血的经典药草黄芪、红枣组成，还加入了能够直接补血的化药成分血红素铁。中医西医理论啊相结合，一个药顶2个用。像轻度缺铁性贫血引起的症状，或者是气血不足引起的精神疲倦、汗不顾表、面色萎黄、失眠多梦、记忆力下降都能用，但记得要在医生的指导下按疗程使用。一个实用小妙招，不用买各种药，10多种皮肤瘙痒啊都怕它。临床上已经用了好多年了，它就是甘霖洗剂，不含激素，有清热除湿、祛风止痒的作用。那能治哪些皮肤瘙痒呢？第一个湿疹，发作起来呀痒得厉害，总是忍不住想挠，越挠呢越痒，像常见的阴囊湿疹、当州湿疹、外阴湿疹，还有婴儿湿疹都可以用它来治痒。第二个皮炎，像神经性皮炎呀、接触性皮炎呀、过敏性皮炎呀、虫咬性皮炎，特别是神经性皮炎啊，有的朋友总把它误以为是湿疹了。精神压力越大的朋友越容易得，这种情况就可以外用甘霖洗剂来止痒。第三个，女性的外阴瘙痒，像霉菌性阴道炎呀、滴虫性阴道炎呀、细菌性阴道炎等导致的外阴瘙痒，都可以用它来止痒，因为不含激素，私密部位啊也可以放心用。第四个，荨麻疹，特别是突发的荨麻疹，一片一片的，晚上痒得睡不着，同样可以外用甘霖洗剂来治痒。当然最好呢再配合口服抗过敏的药物联合治疗，比如氯雷他定片。第五，老年皮肤瘙痒，年纪大的人呀，如果出现了皮肤瘙痒，特别苦恼，很多小的皮疹呢也看不清，但就是比较痒。治疗的方法可以以止痒为主，也可以用甘霖洗剂，因为它都是没有激素的，可以放心使用。如果我们也有这些常见的瘙痒啊，那可以在家里边备2瓶甘霖洗剂。大家明白了吧？狗尾巴草煮水喝，3种辩证搭配，人人要牢记。咱们有个小问题自己就能调，
狗尾巴草大家都知道，入药呢有清热利湿、祛风明目的作用。那它的3个辩证搭配更要知道。第一个，如果你尿频、尿急、尿不尽，可以用狗尾巴草、车前草一起煮水喝，有利尿通淋、清热利湿的作用。第二个，如果眼睛红肿、视物模糊，可以用狗尾巴草和天胡荽一起煮水喝，有消肿止痛、祛风明目的作用。第三个，牙龈肿痛、风热感冒，可以用狗尾巴草加2个鸡蛋一起煮水喝，有清热解毒的作用。这几个辩证搭配大家学会了吧？你是不是一吹风一劳累就脑袋疼，像有个锥子凿太阳穴一样？睡多了头疼，睡不好也疼，甚至一见光就疼。这个时候千万不要再忍疼了。偏头痛是中青年女性首要的致残原因，每次硬扛呢都会对大脑造成不可逆的伤害。杨医生手把手教你一个简单的方法，先准备一瓶保济油，它是一个老国货了，里面的冰片呢开窍醒神、清热止痛，樟脑呢温散止痛、开窍避秽。偏头痛发作的时候我们找到帅骨穴，在我们的耳尖上方1.5寸，大概2横指的这个地方，这里呢可以摸到一个筋结。我们涂抹一点保济油在手上，然后呢用拇指轻轻的按揉帅骨穴，直到有酸胀感，按摩2分钟。然后呢再找到太阳穴和眉心，同样的方法按摩，可以平肝息风、调理偏头痛。您学会了吧？长期咳嗽总不好，不用买一堆药，教你一招对症调。如果最近你总是咳嗽，咳了快1个月了，每次咳的时候呢特别用力，感觉肺都要咳出来了，稍微一动呢就感觉气喘，不知道是被传染了流感了还是别的什么病毒。其实这都不是关键点，在中医看来这多半是肺部出了问题了，重要的是要清肺。那这个对症内调的方法要记住，不管是痰热壅肺引起的咳嗽、咳痰、气喘、胸闷，还是急性支气管炎老慢支上呼吸道感染引发的上述症状都能用。它就是 OTC 的中成药葶贝胶囊，由北葶苈子、麻黄、川贝母等草药组成，其中前几味君药呢都是清肺止咳的对症药草，在于其他几味清肺泻火的药草配伍起来，有清肺化痰、止咳平喘的功效。家里有人经常咳嗽气喘的，可以备上一些。您记住了吧？父母年过50，一个办法要知道，能应对全身血管淤堵。我们医生在临床上已经用了很久了。如果你的父母过了50岁了，那很可能会出现全身血管淤堵不通的情况，这都是很常见的现象，就像水龙头用久了就会有水垢一样。这类朋友一般会出现胸闷、胸痛、心慌、气短、疲倦、乏力、头晕目眩、四肢麻木等多种情况。中医认为这多半是气虚血瘀引起的血管淤堵，从而引发的症状。那调理的关键呢，在于化瘀、活血、通络。日常就可以参考诺迪康胶囊来调理，主要由单一药草圣地红景天组成，有益气活血、通脉止痛的作用。还是进入国家基本药物目录的品种，用起来呢也更放心，适用于气虚血瘀引起的胸闷、刺痛、气短、心慌、疲倦乏力、头晕目眩，或者是心绞痛、冠心病、血管淤堵不通引起的上述症状都可以用。家里有老人的可以备上一些。您记住了吧？你敢相信吗？一个被低估的治疗方法，简单实用，竟能调全身10多种疼。像平常的腰疼、腿疼、膝盖疼、关节、肩膀、后背也很疼，甚至诊断出了腰肌劳损、风湿性关节炎、腰间盘突出等病症，经辩证后都可以用。很多医生朋友都知道，它就是复方赛龙胶囊。一个药为什么治这么多种疼？有这么神奇吗？其实它治疗的是一种病。在中医看来不通则痛，全身多处疼痛多半是风寒湿邪侵袭筋骨，导致经络阻滞引起的。如果你想贴膏药做理疗来调理，就舒服一会儿，病根儿还在。治疗的关键呢是内调，日常可以参考 OTC 的复方赛龙胶囊来调理，由赛龙骨、雪莲、红花3味名贵藏药材组成，能够散寒除湿、通络止痛，适用于风湿痹症引起的腰疼、腿疼、关节疼、四肢麻木，或者是风湿性关节炎、腰间盘突出、腰肌劳损引起的上述症状。饭后呢吃2粒，大家记住了吧？新冠流感又来了，全家常喝一杯水。这天气越来越冷，很多朋友感染了新冠啦、流感感冒啦，这门诊挂号每天都上1000号了。有的朋友不是头疼发热，就是嗓子疼、咳嗽、吐不完的痰，严重的都快咳1个月了。杨老师教你一个简单的方法，
在家里就可以做，老人孩子都能喝，还能起到预防作用。我们把一个雪梨和一小段萝卜切成小块，再加上红枣5克、生姜5片、枸杞子10颗，再加2碗水一起煮15分钟，每天喝1杯，有解表散寒、润肺止咳、生津止渴的作用。用于外感风寒引起的咳嗽气喘、头痛身热、鼻塞、流清鼻涕等情况。这个时候啊，还要多注意保暖，不要为了风度就穿那么几件单衣服，难受起来还不是要家人照顾我们？都记住了吧？全身上下长结节，不用太担心，试试小草煮鸡蛋，每个人都要学会，说不定以后可以用到。不管你在医院诊断出了甲状腺结节呀、乳腺结节还是肺结节，以及各种息肉囊肿，同时还出现了胸闷、胸痛、烦躁易怒、头晕目眩等情况，可以试试这个中医的内调方法，取夏枯草、车前草各10克，加1个鸡蛋，煮15分钟。等到温度适中以后呢，吃蛋喝汤。其中夏枯草呢能清热泻火、散结消肿，车前草能清热利尿、凉血解毒。它们配伍起来，适用于肝郁气滞、气滞血瘀、痰湿互结所引起的心情烦躁易怒、头晕目眩、胸闷胸痛等情况。记得要根据个人具体情况做辩证加减。再严重的咳嗽问题，3种萝卜搭配，轻松对症调理，每个家庭都喝得起。如果你总是喜欢咳嗽，或者是一年4季常咳嗽的朋友啊，一定要牢记：第一个，白萝卜切块，生姜5片，搭配起来煮水喝，能起到止咳化痰、祛风散寒的作用，用于外感风寒所引起的鼻塞流涕、感冒咳嗽、总咳白痰等情况。第二个，白萝卜切块，川贝8克，搭配起来煮水喝，能起到利肺止咳、清热化痰的作用，用于风热犯肺所引起的咽喉红肿、感冒咳嗽、总咳黄痰等情况。第三，白萝卜切块，蜂蜜搭配起来煮水喝，能起到止咳润肺的作用，用于肺燥所引起的干咳少痰、嗓子嘶哑等情况。这几种咳嗽的类型大家记住了吧？有一个被低估的方法，每天大概2块钱能缓解全身多种疼。花大价钱去按摩贴膏药，不如记住这个小药片——盐酸替渣泥锭片。我们医生自己腰疼的时候啊也会用。如果你总是浑身疼，在凳上坐一会儿就腰疼、背疼、肩膀疼，起身的时候呢疼得更厉害了，那日常可以使用盐酸替渣泥锭片来缓解疼痛。它是一种肌松药，跟消炎镇痛药不一样，在放松肌肉、改善血液循环的同时可以止疼。像常见的腰疼、腿疼、肩膀疼，还有肌肉紧张引起的头疼，或者腰间盘突出啊、腰肌劳损等急慢性疼痛都可以用。而且它对胃肠道的刺激比较小。如果你全身哪里都疼，贴膏药又怕麻烦，那可以常备点，关键时刻能救急，平时也能调理预防。不过要记得在医生的指导下使用。冬吃甘蔗胜人参，3种宝藏搭配，人人要学会。相信很多人呀，最近都吃了甘蔗，但你们不知道，甘蔗还是一味宝贵的中药。单独使用呢，能起到清热生津、润燥和中的作用。它与其他药草联合使用，功效翻倍。第一个，甘蔗2节，红枣5克，搭配起来煮水喝，能起到养心安神、补气养血的作用，用于气血不足所引起的失眠多梦、精神疲乏等情况。第二个，甘蔗2节，雪梨切块，搭配起来煮水喝，能起到润燥止咳、养阴生津的作用，用于阴虚内热所引起的口干、总想喝水、小便又短又黄等情况。第三个，甘蔗2节，罗汉果8克，搭配起来煮水喝，能起到化痰止咳、润燥生津的作用，用于肺热所引起的咽喉肿痛、咳嗽喘不上来气儿、总是便秘等情况。这3种宝藏搭配，大家学会了吧？总爱拉肚子、大便不成形，一个实用方法，止泻固便。不要花大价钱买各种药啊，几毛钱一片的小药片，要知道还是个经典老药。如果你的肚子特别脆弱，稍微吹点冷风，立马想上厕所。有时候随便吃点东西，肚子就开始不舒服，隐隐作痛，想上厕所，还经常拉肚子，那很可能是脾肾阳虚了。中医认为运化饮食和水谷精微的功能失常，调节水液代谢作用减弱，就可能出现上述症状。那调理上可以参考固本益肠片，由党参、炒白术、补骨脂等14味草药组成，有健脾温肾、涩肠止泻的作用。因为全是药草，对肠胃刺激小，适用于脾肾阳虚引起的总爱拉肚子、腹痛腹胀、大便清晰、腰酸乏力、四肢冰冷等情况。如果你有慢性肠炎出现上述症状，也可以使用。这个实用的方法大家学会了吧？常喝一杯陈皮水，轻松调理血脂高、血管堵。今天学会了，回家就喝起来。
有的朋友啊吃了好多药，不仅伤身体，还没有作用，那是因为没有对症调理。如果你在医院诊断出了颈动脉斑块啊、血管淤堵不通，其实这也不用太担心。我们中医认为啊，这类问题大多与气滞血瘀、肝郁气滞、痰湿互结有关。那这个简单的办法你要知道，我们可以取丹参、山楂、陈皮搭配起来煮水喝，能起到祛瘀止痛、凉血消痈的作用，用于气滞血瘀、肝郁气滞、痰湿互结所引起的血管堵塞、高血脂等情况。每天喝一杯，坚持下去，慢慢调理。您学会了吧？长期失眠不要怕，记住一个小方法：安睡8小时。不要再乱试偏方了，记住它能少花不少冤枉钱。如果你每天都很难入眠，总是莫名其妙的心烦，稍微有点心事呢，就整夜睡不着，好不容易睡着了还不停做梦，平时呢还有全身疲乏、头晕、没精神，稍微吃点就肚子胀等情况，这很可能是肝郁脾虚了。不要想着多吃几粒安眠药就能缓解，这其实不能解决根本问题，中药对症调理才更有用。可以记住一个中成药真灵解郁胶囊，由中医传承了1000年的名方逍遥散和开心散加减化裁而来，中成药安全性相对更高，不用担心依赖性，适用于肝郁脾虚所引起的失眠多梦、头晕乏力、吃得少、肚子胀，或者是神经衰弱引起的上述症状。但要记住认准右上角的 OTC 标志，大家记住了吧？女性嫌丑老得快，中医教你一招调气血。很多女性过了35岁就开始出现了面色萎黄没血色，又黄又黑的，皮肤松弛还长斑，头发也是大把的掉，还出现了月经不规律、经血量少、痛经等情况，花了大几千做保养也维持不了多久。其实记好一个简单的单个复康颗粒就行。这个年纪的女性白天工作压力大，晚上回家呢还要操持家务，经常是心烦气躁，时间一长，体内的气血运行容易受到影响，导致气滞血瘀，脏腑得不到充足的滋养，就容易出现断崖式衰老。调理上呢，我们可以参考对症的中成药丹鹅复康颗粒，它是一个彝族的古方，由紫丹参、鹅竹、竹叶、柴胡等10味草药组成，能起到活血化瘀、疏肝理气、调经止痛的作用，适用于淤血阻滞引起的月经不调、痛经、经期不适，或者是心烦气躁、面色萎黄、精神疲乏等情况。您记住了吧？寒邪在哪里，病痛就在哪儿。俗话说呀，万病之源是寒邪。如果你肺里有寒，寒湿凝结交织在一起，阻塞了肺部，肺湿宣降，就可能出现寒痰、咳嗽、流清鼻涕、全身乏力、头疼等情况。日常可以参考经典的古方灵肝五味姜心汤。如果你筋骨有寒，就可能出现腰腿疼啊、膝盖疼、关节疼、全身多种疼，或者跌打损伤后淤青怎么也不好的情况，那日常可以参考武松肿痛丁。别小看它小小的一瓶，小到腰疼、腿疼、颈肩疼，大到颈椎病、腰间盘突出、腰肌劳损，还有关节炎引发的疼痛都能用，有活血散瘀、消肿止痛、祛风除湿的作用。因为全是草药组成，安全性较高，全家老小都能用。如果你胃里有寒，就可能出现胃疼、恶心、呕吐、总拉肚子等情况，严重的甚至可能出现急慢性胃炎、胃肌12肠的溃疡。那调理上可以参考温和的中成药温胃降逆颗粒。这3种寒邪的对症调理办法，大家学会了吧？心情不好手背拍，睡眠不好手腕拍，大便不好支沟拍，肠胃不好虎口拍，嗓子疼痛鱼际拍，代谢不好掌根拍，腰椎不好后膝拍，心脏不好呢劳宫拍，手指麻木交叉拍。这几个动作大家学会了吧？